搜索了三天，才在三叉山上发现坠毁的大鹏空照机机身残骸及三名机组人员的遗体。而这起事件也让居住在关山电光部落的老头目黄建德拿出照片，回想到他的父亲，在民国1934年因为美军军机载运日军俘虏营释放的美国军官，在返国途中飞到台湾的台东三叉山上空，不幸坠毁。而当时日本警察厅动员当地的原住民、客家人、闽南人等26人的搜救队前往三叉山搜救，没想到遇到超级台风侵袭，造成首批26名搜救队因为风雨过大无法下山，而在山上活活被冻死。事隔67年，唯一剩下搜救人员原住民籍三原光复的大儿子，也亲自上三叉山寻找父亲的遗体。下面啊，你看这个，我意思说拿回来，可是都全部在一起嘛，没有办法啊，找不到啊。现在是那个瓮就在这里，我非常的难过啊。所以那一天哦，和我们两三个的那个一起去的地方哦，这个就是拜一下，就这样而已了。谈到这次大鹏空照机空难，三叉山山区总共发生了3起空难事件，又逢农历7月，让他深感毛骨悚然。这次是第三次了，因为可能那个山，哎，飞机从那边过的后，一定会有这个发生这个事情。这26名为了搜救美国军机上26名美军军官的搜救人员，殉职在三叉山上。遗体虽然无法运回山下安葬，但是他们的事迹就刻印在关山清水公园的纪念碑上。来游玩的游客好奇看了三叉山的故事，又逢大鹏空照机空难同样发生在三叉山，适逢农历7月，总是让人感觉毛毛的。刚好是7月，对，好像真的有一点哦，有一点。我们不知道这个就是这边。那知道之后呢？觉得很巧合。在民国1992年发生的飞官少校段连生与少尉邱一峰的 AT-3 教练机失事残骸，也是位于三叉山的中心点嘉明湖南方2公里的峡谷内被寻获。不但空难频传，嘉明湖附近也常有山难发生。因为大鹏空难事件，也让三叉山仿佛变成传说中的百慕达三角洲，更增添三叉山的神秘色彩。东台新闻陈金燕、张家维、关山报道。